全美年度慈青干部研习营在新泽西分会举行四天，来自全美八区跟加拿大总共116位的慈青干部跟志工齐聚一堂，经验分享传承。把握分秒，勤做笔记。来自各地区的慈青伙伴抱持严谨的态度，吸取大家的经验。有感于天地灾难频传，必须先从净化人心开始，进而调和大地。来自圣荷西的陈伯翰发宏愿推广慈济。一般来讲，他们的英文会比师傅师伯们还要流利，那而且他们对美国人的文化又比较了解。那我觉得想要让慈青们知道说，那个要把慈济的文化带到美国主流的话，这个 responsibility 在他们的肩膀上面。讲经堂里，孩子们用心一步一脚印跟在慈济志工身后绕佛绕法，并以肃穆之心长跪唱诵回向文。虽然是许多人的第一次，但是每个人的虔诚庄严了道场。跟随正法正道，脚步不能停。来自马来西亚的黄家维回想起花莲的一段往事。我最记得上人就是说，你们一定要记得帮我传承，因为我很想听到我的慈亲们回来告诉我，上人我回来了，这个是上人最想听的，所以我就想说我一定会传承。一年一度全美慈青干部研习营，人人充饱了电，满载着爱和关怀，回到自己的生活圈，广宣慈济为佛教、为众生的精神。大爱新闻之声美职工陈慈央美国报道。